减速减速，赶紧减速！没错，这就是红牛赞助的最奇葩飞行大赛，驾着奇奇怪怪的无动力纸扎飞机从高台一跃而下。虽说大部分人都是来炸鱼的，但偶尔也会出现炸裂的民间高手。那么废话就不多说了，这就来看2023最新的比赛。现在上场的是2023辛辛那提站第一架飞机，他们的主题名为“心不在焉的驾驶员”。飞机的设计是个车加飞机的造型，来看看第一架飞机会带来怎样的表现。哎我去，这波有点炸裂了哦！从死亡回放可以看到，老哥直接就是一个躺着入水，水花也足足炸了2米半高，得亏没有砸到车架上，要不然后果指定不堪设想。根据计算，飞行距离是7.3米。来看看评委们这波能给几分？3728加上2个5，总共获得了31分。这个成绩只能说一般般。接着上场第二架飞机，主题名为“以雷霆击碎黑暗”，设计理念方面倒是没啥毛病，只是这用料方面看着有点辣。来看看能不能飞起来。好吧，并没有。虽说看起来好像是垂直坠落，但实际一量才发现竟飞了9.1米。不太专业的专业评委们这波也是给到了一个41分的成绩，还是相当不错的一个分数。那么继续来看第三架飞机，他们的主题名为“迷你滑板”，飞机的造型与主题名相呼应。来看看这玩意是什么鬼？好家伙，显然是来炸鱼的。不过飞行距离倒是挺牛的，足足跳了39英尺远，只能说这老哥是个狠人。然而更搞笑的是评委们打的分，几个打10分的就先不说了，那个给1分的老哥也不知道是什么鬼。总而言之，言而总之，这比赛的打分环节纯就是搞笑的。继续来看第四架飞机，他们的团队名为“有饼时不食”，飞机的主题设计是围绕玉米，可以看到这飞机的机翼非常宽，相对来说还是蛮符合空气动力学的。来看看能不能飞起来。哎妈，这也太拉胯了吧，几乎就是垂直落水。根据计算，飞行距离只有5.4米，而这次打分环节依然是有点搞笑。左边4个评委的分数倒也合情合理，这最右边的老哥似乎就是很叛逆，谁也不知道这9分的依据是哪里，只能说离了大谱。继续来看第五架飞机，他们的主题名为2点半开庭，飞机的造型是个蜻蜓，创意方面还是蛮不错的，能不能飞起来让我们拭目以待。哎呦喂，看着好像还不错。从死亡回放可以看到有着轻微且优美的滑翔弧线，而飞行距离也达到了33英尺，因此这波评委们给到了一个很不错的分数。现在上场的是辛辛那提站第6架飞机，他们的主题名为摇滚乐不是噪音污染，飞机的造型好像是个贝斯，来看看会带来怎样的表现。好吧，看起来好像有点辣，但也没有完全的辣。虽然飞行距离只有8.2米，但不太专业的专业评委们却给出了一个45分的高分。接着上场的第7架飞机，主题名为“飞翔的维京人”，飞机的设计是个维京战船，看看这架飞机能不能炸裂起来。哎呦喂，这波飞行显然很不错。从死亡回放可以看到有着优美的滑翔弧线，根据计算飞行距离达到了11.88米，因此这波评委们也是给到了一个目前最高的分数。继续来看第8架飞机，他们的主题名为“请大家多多支持我”，而飞机的造型我表示没有看懂，知道的宝子们可以告诉我一下。好家伙，这飞机有点硬啊！一般的飞机落到水面都是直接粉碎，这玩意不仅没碎，甚至还翻了个跟斗，也是有点离谱。虽说飞行距离也不赖，达到了9.1米，但评委们这次给的分却比较一般。尽管最右边那个叛逆评委给了满分，但总分依然很拉。接着上场的第9架飞机，主题名为“生机勃勃的土地和水域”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机身很多材料都是他们亲自打捞的海洋垃圾，而飞机的造型则是白头鹰。看看这架飞机能不能飞起来。好家伙，直接就是一个身首异处。从死亡回放可以看到，不仅弧线优美，而且落水的动静也非常大，水花更是炸了足足2米半高，飞行距离也是直接打破全场纪录，达到了15.5米。看看评委们这波怎么说？好吧，只获得了41分，只能说这打分环节依然是离大谱。接着上场的第10架飞机，主题名为“令人恐惧的设计师”，他们的飞机设计的有点奇葩，来看看会带来怎样的表现。我了个去，这波比上一个还要炸裂些，飞机直接就是一个粉身碎骨。可以看到创意方面也是蛮不错，根据计算飞行距离达到了13.7米，因此评委们给到了一个44分的总分，这个成绩相对来说还是很不错的。接着上场的第11架飞机，主题名为“实验人”，这组团队的成员均是消防员，所以他们弄了一个消防车造型的飞机，来看看会有怎样的效果。6，这波飞行看起来非常不错。从死亡回放可以看到滑翔弧线非常优美，计算后才知道这架飞机的飞行距离竟达到了16.4米，虽说直接拿到了全场最远飞行距离，但评委们打的分数依然是很玄学。然而接下来上场的第12号团队才是真正的猛男，因为团队的平均年龄竟达到了63岁，驾驶员大爷甚至已经70岁高龄，来看看会带来怎样的表现。好家伙，这波落水有点炸裂了，大爷好像直接砸到了飞机架子上。从死亡回放可以看出，由于飞机太过沉重，所以大爷实在压不住。好在飞机的材料都是些纸板和泡沫，要不然今晚村里指定开席。
而大爷的飞行距离也达到了9.1米。来看看这波评委们能给多少分？325加上2个7，也就是38分的总分。这个成绩相对来说比较一般。接着上场的第13号飞机主题名为“我是一个病人”，飞机的造型好像是个海盗船，看看这伙大学生会带来怎样的表现。哎呦喂，这波飞的貌似还挺不赖。从死亡回放可以看到有些许的滑翔弧线，可由于飞机设计的过于奇葩，所以飞行距离并没有打破记录，只有10米出头，因此评委们也是打了个比较一般的分数。继续来看第14号飞机，他们的主题名为“生活总得带点绿”，飞机的设计我也没看明白是个啥造型，总之从外观上来看就知道这组选手是来炸鱼的。好家伙，我就直呼好家伙，这老姐甚至还没抓好起跳的时机，也是有点离谱。不过搞笑的是，老姐利用体重的优势砸出了一朵巨型的蘑菇水花。只能说这波实在是有点好笑，虽说跳水距离也有10.9米，但评委们并不买账，只给到了一个24分的拉胯分数。这分数对于老姐来说多多少少有点心塞，毕竟她这波落水砸得震天响。接着上场的第15号飞机主题名为“寿司龙”，据资料显示，这位歪嘴战神来自夏威夷，飞机的设计方面倒是很有创意，至于表现方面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好吧，又是一个来炸鱼的，还差点被神龙摆尾。虽然飞行距离只有5.4米，但评委们这波给的分数也还算不错。继续来看第16号飞机，这组团队的主题名为“小丑”。飞机的设计虽然也是一眼漏，但是驾驶员小姐姐的颜值还不错，而且还穿的是裙子，来看看会带来怎样的表现。好吧，刚出发就出幺蛾子，看起来是底座的轮子坏了，检查了一下发现根本没法推，于是气急败坏的老哥们直接就将外壳撕了个稀巴烂，接着便让妹子自己往下跳。哎我去，这，大家都是正人君子，这是防谁呢？我只能说妹子今天这穿搭只能打0分。虽说飞行距离只有7.3米，但评委们这波给的分数很不错。接着上场的第17号飞机主题名为“海王”，飞机的造型围绕冲浪设计，来看看能不能飞起来。哦呦，好家伙，这波飞的还挺溜，甚至都没失身，不愧是专业的冲浪选手。根据计算，飞行距离只有8.3米，但不太专业的专业评委这波却直接全给出了满分肯定。还是那句话，这比赛的打分环节也同样是图一乐。现在上场的是辛辛那提站第18号飞机，他们的主题名为 Music， 飞机的设计是个唱片造型，看看这玩意能不能飞起来。好吧，显然会飞是他的谎言。从死亡回放可以看到，老哥的操作也存在些许失误。如果前倾能稍微晚一些，飞机指定可以多飞2米半。不过飞行距离并没有很拉，达到了13.7米。评委们也是给到了一个38分的成绩，相对来说还是蛮不错的。接着上场的第19号飞机主题名为飞虎队，飞机的造型是个飞机的造型，来看看这组老哥会带来怎样的表现。好家伙，飞行距离并没有很远，不过落水倒是非常的重磅。从死亡回放可以看到，老哥直接就是脸部趴水。虽说飞行距离只有10米，但不太专业的专业评委们这波却给了一个很高的分数。接着上场第20号飞机主题名为“其实我平时很厉害的”，这组团队在2022年夺得过一次冠军，来看看今年能不能打破去年的记录。我了个去，这波垮了呀，直接就是一个粉身碎骨。从死亡回放可以看到，飞机还没底座飞得远，老哥甚至还直接砸在了底座上。本以为今年将机翼再设计大一些能突破去年的记录，结果反而因为机身太重而事与愿违。据资料显示，老哥去年飞了20.1米，而今年却只飞了10米。更搞笑的是，评委们这次给的分数，只能说真是一波酣畅淋漓的打分啊。那么继续来看第21号飞机，这组团队的主题名为“你们是不是人”，飞机的造型出处我表示没有看懂，知道的宝子们可以弹幕一下，看看这架飞机能不能飞起来。6，这波落水竟然没有失身，显然这飞机的质量还是有点硬的。飞行距离也是相当的不错，达到了12.8米。专业的打分环节依然是非常的不专业。最右边的那老哥举个100婚也是有点离谱。接着上场的第22号飞机又是一群大学生，他们的主题名为威尼斯小屋。飞机的造型灵感来源于当地的一种主食，来看看睿智的大学生们会带来怎样的表现。哦哟，入水方面看着还不错，从死亡回放可以看到也有着轻微的滑翔弧线。虽说飞行距离只有9.1米，但这波搞笑的评委们却出奇的意见统一。接着上场的第23号飞机主题名为“这辣椒一点都不辣”，飞机的设计采用的是一个与众不同的低趴，来看看这玩意能否出奇制胜。哎，这是去哪？好家伙，这几个队友也是有点搞笑。从死亡回放可以看到，老哥这波飞歪完全就是助推队友的锅，而飞行距离也只有7.3米，所以评委们这波只给到了一个33分的成绩。继续来看第24号飞机，他们的主题名为“真正的 man”， 飞机的设计是个滑翔伞造型，看看会有怎样的表现。哦吼，这波显然是没压住，这年轻人就是较大，飞到一半还睡着了，所以直接就是一个躺着入水，水花也是炸了足足2米半高。
这波实在是有一点好笑。虽然飞行距离也仅只有7.3米，但评委们却给到了一个很高的分数。这打分依据咱就是说全靠一个为所欲为。接着上场的第25号飞机主题名为莱特姐妹，这组团队同样也是一群大学生，而飞机的造型也是个飞机的造型，不同的是驾驶员是个小姐姐。来看看这飞机能不能飞起来。好家伙，这波操作真是令人忐忑不安呀！从助推时的左摇右晃，再到起飞时的突然翻转，最终小姐姐却并没有落水。这一波接一波的意外，只能说简直了。虽说这架飞机只飞了9.1米，而且整个过程也有点沙雕，但评委们给的分数并不低。他们表示就喜欢这种充满智慧的书呆子气。接着便是辛辛那提站的最后一架飞机上场，这架飞机的造型依然是个飞机的造型，看看最后能不能来一个炸裂的结尾。我靠，好家伙，这波飞得明显很不赖。从死亡回放可以看到，这架飞机虽然体型很大，但运行却很稳定，飞行距离更是达到了第2个50英尺的浮标位置。虽然并不是本站的最远记录，但是评委们却直接给到了满分肯定。那么接下来就让我们来看看本站的前3名分别花落谁指引。第3名是21号尼门市布什人团队的飞机，第2名是9号环保团队的找爆鹰机，而第1名则是最后出场的26号飞机。所以你们认为哪架飞机才是你心目中的 MVP 呢？好了，以上就是辛辛那提站鸟人飞行大赛的所有内容。